南方都市报恩视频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李欣荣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兔年吉祥，我在这里给大家拜年啦，祝长辈们身体健康，工作顺利，祝小朋友们学习进步，茁壮成长。在新的一年里，我会努力为大家带来更好听的歌曲，我也会用歌声继续陪伴大家的。听我说谢谢你，因为有你温暖了四季，谢谢你，感谢有你世界更美丽，我要谢谢你，因为有你爱藏在心底，谢谢你，感谢有你把幸福传递。下载恩视频 APP， 恩种方式打开世界。